顶级保顿论里面就是现在讲这个第七个问题，总管这个有无成人父，就是这个问题。那么这个呢，就是首先我们这个抉择，也就是说中观这个因身派的见解，或者是中观自序派的见解，那天也我已经讲了，就是所谓这个中观因身派和这个自序派之间的差别呢，就是也给大家说了。总而言之的话呢，就是不管是哪一个传承，就是只要这个承认中观的话呢，就是应该是中观这个因身派的这种见解呢是最高的呢。那么所有的高僧大德他要这个揭示或者抉择中观的时候呢，这个尤其是我们这个藏传佛教的话呢，就是很多这个大的，就是给鲁派也好，尼玛派也好，他们呢就是这个抉择的时候都自己这个承认是中观因身派，因为中观因身派呢是这个最高的，但是他们呢就是在这个得到没有中观因身派的究竟名义和见解之间呢，就是经常有一些这个辩论，就是因此我们这个这前两天我们给那个就是小品师的那个一个问题当中的话呢，就是他们其实实际上呢，中观因身派和见解这自序派之间，什么叫这个中观因身派，什么叫中观自序派的根本不懂，但是呢就是说是什么这个宗喀巴大师是中观因身派的那个就是创始人啊，然后这个他们这个所这样的这个中观因身派和见解自序派之间的这个差别，就是当当就是就讲了很多这个非常可笑的事情。现在我像是也有一些这样的这个说顺者吧，就是他们的话呢就根本不懂，就是什么是中观因身派，什么是中观这个自序派。孟凡龙伯杰呢，就是在这里面就是中观因身派这个他这个究竟的见解，究竟的见解当中呢，就是没有任何这个承认。然后这个詹师呢，就是他这个抉择正见的时候有承认的这个道理，就是前面也已经这个光说了这个道理。在这个道理抉择的时候呢，就是说就是也这个藏传佛教和印度这个一些佛教当中呢，有些这个承认是最后这个先前的时候呢，就是一种这个单空的本性这个现前的，实际上呢就是一切都是没有的，就是贯空的这个空性的境界已经这个现前了。我看现在那个也是这个在这个北传佛教里面的有些这个大德吧，就是在国内外很有名气的，就是对这个占士引导众生方面有一定的能力的，他们的有些见解的中观的有些见解当中也是相似的，就是这样这个抉择了，我这里没有必要点名。但是他们的这种这个说法呢，所谓的这个空性你离开了这个光明，然后这样的这种空性呢，就是不合理的。孟凡仁波切在光明这个藏，就是大幻化光明藏当中呢，就是也通过这个校正和逆正来这个也破除了这样的这种光明。因为我们这个性的本性呢，就是本来的是这个有光明的，就是不管是你在这个记的时候，还是在道，还是在过位的时候都有。如果这个性的相续当中是没有这个光明的这一份的话呢，那么众生最初的时候这个也不会这个迷乱的，因为最初的时候也是空空如也的话呢，那么就是没有这个光明，没有这种这个迷乱的这个对境，没有这个迷乱的这种现起。但是因为众生呢，就是他对这个现分就是没有这个认识到，就是出现这个迷乱也是这个因。然后最后的话呢，就是在这个光明法界当中，这个光明这个法界当中这个融入，就是从此以后再也不会这个出现的原因什么呢？就是因为这个有了这个光明，就是光明呢，就是最后这个认识以后呢，就像是我们这个有些这个药呢，就是通过这个什么这个锤炼以后的话呢，就是它不会就是在这个附身，就是同样的道理，就是所以这个也再不会这个转为轮回，否则的话呢，就像如众人里面所讲的一样，空性当中一切都可以是，如果是单空的话呢，那么这个成佛以后很难以这个就是再不生这个分别念，就是也有这种这个过失。今天呢，我们这个昨天已经用这个校正吧，就是用这个涅槃经呐，还有那个这个智慧树印经呐，智满经呐等等，就是有些这个经囊中这个作讲的，如果你只承认单空，不承认这个所谓的光明的话呢，那么这就是释迦牟尼佛的佛法的道子啊，就是佛法的道子。那么这种人呢，是这个根本没有就是通达这个佛教的这个秘密，就是他把这个光明这一部分呢，已经吹在自己的怀里，就是闹泡了，就是所以呢，这种这个佛教徒的话呢，就是也不承认是他是真正的这个佛教徒，就是这个意思。前面呢，就是用这个用理证来这个抉择，就是以你也这次观点呢，与有诽谤为物理，依靠顶解金刚火能分恶见之高深。那么我们这个不单是前面所讲的这个校正，就是对他的观点是有一定的这个损害，就是有就没办法这个违约，就是没办法这个避免，就是这种这个危害。
然后还有呢，就是通过这个理整观察，就是我们从这个中观的这个自己的推理智慧呢，就是观察的话呢，就是也有一定的这种这个过患。为什么呢？因为你本来这个存在就是本来有的这个呢，非妄为是这个物啊，就是欲有非妄为这个物理，就是本来呢就是，比如说在我们这个名言当中所谓的这个光明也这个存在的，然后这个所谓的这个空性呢，就是应该承认为这个存在的，然后在这个神意当中的话呢，就是所谓的这个光明。那就是已经成为了不可思议的这种这个如来的这种光明这个智慧，然后所谓的这个空性呢，就是它也是已经变成了我们的这个不可思议的一种这个境界，所以所谓的这个空和这个现呢，就是在明眼当中是应该是这个存在的，但是你这个所谓的这个空性呢，就是也不存在，或者是所谓的这种光明呢，就是不存在，就是本来是存在的东西，你反而就是把它这个诽谤为这个物，那么这是在真理面前就是就根本这个说不清楚，不管是释迦牟尼佛的二转法轮或者是三转法。就是从昨天也讲了吧，就是我们要这个作为一个佛教徒的话，是应该这个佛的名义，就是佛的究竟智慧呢，就是必须要这个戒识，如果没有戒识的话呢，那我们这个不算什么这个佛教徒。现在很多人认为呢，就是佛的究竟名义呢就根本不懂，然后自己呢就是像什么就是就开始这个臆造，就是这种这个说法是不合理的。所以呢就是依靠这个佛的这种教理呢，然后我们这个推测的时候也是很容易知道的，众生的这个心呢不仅仅是一个这个空性，就是还有这个光明的这个一分，但是这种光明的一分呢，现在明眼当中如果不存在的话，那就是到时候你成佛的时候，或者呢就是到时候得到清净的时候，从什么地方来呢？从这个虚空当中来的吗？这一边就是也是不可能的事情了。因此呢，依靠这个金刚的这种这个依靠这个定界吧，就是对这个先空无二的这个这种明眼量当中所得出来的这样的这个先空无二，或者呢就是观察明眼定和这个生意地等这样的这种定界的这个金刚后呢，就是可以摧毁就是别人的这个。这个一切这个现象和空性当中呢，就是只有这个空性，就是现象不存在，这样的这个脱离现空的这个线索的大山呢，就是全部这个分散物欲，就是全部会这个分尽的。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的这个定解呢，就是可以这一类呢，就是大家只要这个思维一点，就我觉得就是不是这个很困难的。你这个现在也是不管是现中的哪一个经典作为这个自己的这个依据，然后呢就是再详细的这个观察，详细的观察的时候，所谓的这个性的本性呢，并不是单独一个这个空性。如果单独一个空性的话呢，你从这个空的方面来觉得的时候，确实是这个空的。但是呢，你从另一个角度来讲的话呢，就是它还是有一种这个明显吧。就是我们这个看这个岁月，看岁月呢，我觉得比较这个清楚。就是无光尊者也是，不管是在《三世心典》还是这个七宝藏以及那个是什么这个很多论点当中，经常用这个岁月，就是大圆满信心修行和虚幻修行当很多里面呢，就是我们这个。心呢，就是从空性方面一点也是得不到，就像是岁月上面得不到这个月亮的这个一点一滴一样的。然后从显现方面的话呢，就是无界而这个显现的。但是这样的这种相空双运呢，我们这个凡是有眼目在面前呢，就是自然这个显现的。同样的道理，就是心的本性、万法的本性呢，实际上事实就是这个相空无二的。那么这个呢，就是身心不移的这种定界的金刚火，金刚火呢，就是可以这个烧燃，就是全部的这个上殿，就是。谢简的这些商店，就是本来就是最近这个进货就是财务非常非常的多，很多人都非常这个羡慕，哎，他们的这个生意还是很好的，就是在半个月当中是拉那个三个长江，就是挣得很不错的。但是也许里面有可能这个泄密的这种一份，有泄密的一份的话呢，就是这个金刚货呢，就是很快的时间当中全部呢就是这个焚烧的，就是一次动同样的，就是只要这个成人是一个弹弓，就是如果不承认是光明的话呢，就是这样的这种逆证定解货呢，就是全部会这个烧尽的。下面就是讲那个就是他这里呢就是说这个就中的来这个宣讲这个仙宗和密宗的这个共同要点吧，就是意思就是说我们这个仙宗的话呢，就是抉择也是先那个抉择现象和空性，或者是密言和生意地，就是分开来这个抉择，最后呢就是通到就是这个无二的这种性。本来这个心的本体上面呢，就是它就不可分割的，所谓的这个光明和空性呢，就没有什么这个可分的。但是我们抉择的时候呢，因为众生呢就是有一定的这个无明这个烦恼，不管是你是迷尘根基的还是这个现众根基的，首先我们抉择的时候还是用这个分开的这个方式来这个抉择的意思。十古中观著论举于北岳庙会引总观，以你观察未成前，不能不成双运过中观，就是他真的就是这样讲的。就是所以说呢
我们这个所有的这个纵观的论点当中吧，就是纵观的论点，大家都知道，一般来讲的话呢，就是这个释迦牟尼佛的第二转法论，就是般若法门的话呢，就是这是那个佛经方面的这个纵观，然后这个论点方面的这个纵观的话呢，就纵观理路论啊，还有这个纵观自序派的纵观呢、啊，然后那个叶真论师的这个纵观当当，就是这些呢，就是称为是这个论纵观，就是这个进纵观和论纵观吧，就是在纵观分析的时候，过纵观、道纵观、文字纵观、自性纵观，就是纵观分的非常多。但是在这里呢，就是说所有呢，就是在纵观的很多的这个论点当中呢，就是这样提倡的。他是什么做的呢？就是与这个描绘的这种硬纵观，就是我们做前天也已经讲了，什么叫做这个硬纵观，什么叫做孝纵观，什么叫做厚德纵观，这些呢，希望大家这个每天就是我们所讲到的这种名词呢，就是一定要这个记住，不然的话呢，以后我们这个文字纵观的时候呢，就是可能一窍不懂，就是今天把新的名词也放了，明天新的名词也放了，然后连名词层面的这个概念都不懂的话呢，以后你经常遇到的时候呢，不可能就是一个上师每天都是把这些简单的道理给你做这个介绍。所以对这个描绘硬纵观呢，就是如果这个以你观察，以你观察还没有这个完全这个成功成就之前呢，就是所有的这个双运过纵观呢，就是还是不能这个现前的。意思就是说呢，我们这个比如说有些当然是我昨天天讲的一样，特别特别立根的话呢，就是直接是中观音尘派的这个说法众生，那么他们面向的话呢，不一定要这个先用论断的方式来这个抉择先前，然后先成抉择为空性，空性抉择为这个什么这个双运呢，就是等等这样的中观这个四种次第呢，就是不必要就是这样这个经过的。但一般的这个众生呢，这样的话呢，就是我看我们在座的这个很多众生也是直接就是相空无二的这个道理呢，一瞬间就这个升起，在自己的相气当中这个升起来的话，这可能大多数来说的话就不可能的，就有非常大的困难。这样的话呢，在中观的这个有关论点当中呢，就是首先是我们对这个硬中观就是相空呢就是分开的，相空这个先抉择的时候呢，用明眼量来这个抉择，就是一切万法为先现的，这个轮回也不空，因果也不空，就是全部是因这个明眼当中是用他的这个明眼来这个抉择，然后呢就从空性方面来讲是用这个圣明量来抉择，就是一切就是万法皆是这个空性的，这样的这个相空相空分开，也可以说是这个相空这个就实际上是这个相空无二的，但是这样的这个显现和空性抉择的硬中观呢，就是你的相续当中还没有这个升起之前，这样的这种修法呢，就是还没有成就之前的话，那么一般来说这个所谓的双运过中观呢，就是也不能这个现前的，就是不能这个现前的。因此密宗根基的人来说也是同样的吧，就是比如说我们这个升起次第和圆满次第的话呢，升起次第的时候这个升起次第的时候观这个一切清净，然后这个圆满次第的时候呢，就是观这个一切皆为这个空性吧，就是无相圆满次第的。那么先现和这个空性呢，就是你就先这个分开修，然后到了那个大圆满的时候，也是你本来这个清净的这种本性和，然后这个这个人欲之乘的这种光明的话呢，就是我们一般的这个见次人的来讲的话呢，你先修这个本来清净，然后这个修这个光明这个自称，就是释迦牟尼佛为什么是这个转法论的时候也是先这个抉择空性，然后呢就是抉择光明，仪式是这样的。就其实我们这个大圆满也是很多这个修法当中是没有这个先这个观明点，然后呢就是先那个就是先观明点，就是再讲这个抉择本来清净，就是没有这样讲。释迦牟尼佛说话总是也是因为我们总是有这个很严重的这个事实，有严重的事实的话呢，首先就是一切万法呢就是抉择为这个空性，就是断了就是所有的这个事实，然后断了所有的事实以后呢，你再继续这个修这个如来藏的这个本性光明的话呢，第三转法论的时候就是讲得非常这个清楚的就是实故就是在这个中观当中吧，就是中观当中呢，就是以描绘硬中观，以你这个观察，就然后这个观察就是还没有这个得实现之前呢，就是所谓的这个双运过中观，就是先空无二的这种双运过中观呢，就是根本不可能这个现前的，就是不能这个现前。随故以你二抉择就是骨髓以你二抉择，先空二谛至法你，然中成你无别果，此为因果成进化。就是他这里就虽然呢，就是占士是不得不这样的，因为占士呢就是通过这个以你观察，就是用这个生意量和四素量来这个观察，以观察的时候呢，一切诸法就是它有这个现的一部分，就是还有空的一部分，然后这个先空二谛呢，就是用这个以你来这个观察，就是这是我们就是不得不这个分开的。刚才密宗当中也是这样的，这个先现是用本来清净的这个空什么本来空性是用本来清净的这个窍诀来修，然后这个先现是用这个人欲自称的窍诀来修。我们修持的时候也是这样的，抉择的时候也是为什么是这个我们这个无垢光尊者呢，就是在那个
个大梵王王大数吧，就是大梵王王大数里面就是这样讲，他说是释迦牟尼佛第二转法论的话，那就是实际上是暂时的这个了义，就是最究竟的了义呢，就是像那个第三转法论，就是为什么这样讲呢？因为暂时呢，就是释迦牟尼佛把这个一切万法的这个空的部分呢，已经这个降了，但是他呢，就是还有这个光明的这一部分呢，就是第二转法论当中是根本没有这个降，所以说呢，就是我们就是应该承认，就是释迦牟尼佛就是其实这个第二转法论就是能不能这个万法的真正的他的本性能不能这个抉择呢？就是我们可以说是还不能，为什么不能呢？因为他的这个光明呢，就是虽然提示提了一点，就是二转法论的时候也是释迦牟尼佛承认这个第三转法论当中所讲到的这个光明，但是呢，就是他暂时呢，就是用这个空性方面来这个做种抉择，然后第三转法论的时候呢，就是才真正的这个如你如是的已经这个降了这个所谓这个中心呢，就是本来这个存在的这种这个如来藏的这种光明，因此呢，就是我们就是也可以说是第二转法论和这个三转法论呢，就是结合起来，就是这是这个至关重要，因此他这里也是这样讲的，暂时呢就是以这个用这个义理来这个抉择，义理来抉择的时候呢，就是先空呢就是应该这个以轮番的方式来这个抉择，释迦牟尼佛也是没有把这个二转法轮和三转法轮就是一次的是给别的众生面前就是转吧，就是没有这样的，因为众生大多数的这种根基的话呢，就是你先对他这个抉择空性，然后呢就是抉择这个显现，就是这样的道理，就是成功以后的话呢，就是才能就是通到这个无二别，但是最终呢就是是不是最究竟的意义也是这个单独一个空性或者单独一个光明，是不是呢？全部都不是，应该是这个现空无二，所谓的这个现空无二呢，实际上是这个我们这个因尘当中，就是因尘和过程呢，就是究竟进化的意义。因尘呢，就是不管是那个八万四千法论当中是哪一个法，只要是这个大乘法的话呢，就是真正这个先空无二的这种法门呢，就是最究竟的。然后过程当中呢，也是同样的道理，就是不管是这个歪虚也好，类虚也好，尤其是无上大圆满、大树影、大中观等等，所有的这些这个过程的法当中呢，也是要讲这个最后呢，就是先空这个无二，就是无二无别。但是呢，就是二谛法门是也可以。这个称你的摩诃仁波切在那个就是中观这个要什么那个大黄不是那个大黄王中所光明和还那个智称仁波切在那个也是这个大黄王的这个中所吧，就是中所就是他的这个中所的名字呢，就是叫做是那个宝藏这个打开宝藏的这个钥匙吧，就是他那个里面呢，就是也是指将呢，就是他就只将了这个密宗当中这个僧义这个僧义地，然后密宗当中的这个世俗地，就是而这二地的话呢，就暂时是在密宗当中也是应该这个分开的，最究竟的话呢，就是实际上是这个现空是无二无别的，然后显宗也是这样的，因此如果我们真正这个通达的话呢，就是显宗密宗这个所讲到的意义呢，就是根本没有什么这个差别的我们那天也不是这个讲的吧，就是我们这个现在密宗当中就是经常这个所提倡的什么这个修无十万这个假性啊，然后这个修这个本尊啊，修这个空性啊，就是这些都是实际上是显宗当中是由这个因上方式的就是存在的，就是因从方式的已经线索了，但是我们这个仙宗里面这个所说的道理呢，就不一定是所有呢，就是全部密宗当中所讲的全部呢，不一定是在这个仙宗当中这个说出来，仙宗当中也是说有些大乘里面的很多的道理呢，就是在这个小乘根基面前呢，不一定就是全部就是套出来，就是不可能这样的，因此呢我们这个应该就是尤其是现在的这个时代当中的话呢，就是密宗应该通过各种这个理论和各种道理来给别人面前这个要介绍，很多人对密宗的这个限制限见非常这个严重，实际上呢就是仙宗和密宗是没有什么这个差别的，但是很多人呢就是根本不知道，我就是这个学仙宗的，我就是这个不是这个学密宗的，你们这个密宗的法本不要拉到我仙宗的这个什么这个佛堂里面，不然的话呢我的这个佛陀都是不高兴的，就是好像那个密宗的话呢，就是除了这个佛陀以外的就是真的这个歪道的这个书籍和一模一样来对的，就这些人呢就是没有这个仙宗的这个基础，如果你对这个仙宗稍微有一点这个记住的话呢，密宗是到底什么一个佛法呢，就是也是非常这个清楚的，但这一点呢，就是一方面是我们这个密宗性质就是也有一定的这个差别，现在大多数的密宗性质呢也不讲经也不说法，就是光是以这个过灌顶的这种方式来然后就是所谓的密宗呢，就是就用拉一个爆品来给你的头上撒一点碎，就是这就是密宗的这个修行的特点，就是那这样的话呢很多这个仙宗的这个修行人也是不能接受的，原因可能就是在一方面就是我们这个密宗这个性质也是特
特别特别的这个愚笨吧，就是有些不管是上师还是这个弟子呢，就是在显现上是这个显得非常这个愚笨，所谓的这个密宗的这个虚部和这个有些因果道理方面的如海般的这个教言的话呢，根本不传授，就是应该这个这个比如说观无常啊，就这些都是先宗应该值得接受的，但仅仅是就是这样你弘法的时候不弘法就不说了，要弘法的话呢必须要用那一个那个报瓶呢，就是里面倒一点这个水，然后是那个灌在你的这个头上的话呢，就是啊你现在已经灌定了，你是我的弟子了，就是我给你这个取我的这个法名，就是这个皈依者也收拾我的，然后你不能给这个任何人这个其他的这个这个贤宗，那天那个贤宗的那一个弟子，就是有一个弟子说是这个贤宗的师父呢，就是说是你不能这个皈依密宗的弟子，就是然后他就特别特别的不高兴，就是我一看到这个密宗上师的时候，那个贤宗的上师很不高兴，然后密宗的这个上师呢，就是一听说那个贤宗的这个上师的话呢，就是他不高兴，就是我现在在中间就是很为难，就是怎么办。其实那个贤宗密宗的这个上师呢，也不应该就是为了这个这个弟子而这个争论，就是应该呢就是为这个外道啊，就是或者是不信佛教的这些人面前就是做这个辩论的时候还是很重要的吧。下面呢就是这就是这个因果成的就是最究竟的进化意义，就是这个呢大家应该通过这个理证或者是通过校正的话呢，这个所谓的相控双运的道理暂时是这个分开宣说，就是最究竟的时候呢就圆融无为，就是一点都是不矛盾，就是这一点就是所有的这个贤宗和密宗的最究竟的这个窍诀，最究竟的这个要点。我们的这个相续当中也是这次通过这个听到中观议和在自己的相续当中应该这个有所这个认识啊，就以后凡是遇到一些光明和凡是遇到一些空性的这种名词的时候呢，你也一方面是不会陌生的，另一方面的话呢就是对我们来说的话应该是这个对中观有所这个认识，如果中观没有这个什么认识的话呢，就是对释迦牟尼佛的教义对高僧大德的这个论点呢，就是可能很这个难以这个通的，如果大的问题已经解决的话呢，也和一些这个中观比如说我们这个居士的这种居士论的话呢，就是它实际上是一种这个小乘，就是小乘的观点呢主要是抉择这个迷眼量的，就是这个迷眼量抉择的话呢，就是一般这个居士论的这种观点没有的话呢，我们都比较忙活，就是比如说什么叫做无余呢十八戒啊，就这些都是就实际上是我们迷眼量当中中观银尘派也是这个承认的，就是中观如中论当中的有些这个法相跟那个比如说他对这个色的法相和然后这个运的法相呢，就是全部是跟那个具舍论这个一样的，就是所以你知道是这个中观的这个具舍的这种方向是什么样的，就是它是这个抉择这个明眼量的这个一般以小乘的这个观点为主的抉择明眼量的一部论点，然后你知道是这个所谓的中观这个根本慧论的话呢，就是它是这个不分开自序派和不分开那个中观因尘派的这个重的一个这个中观，就是中观四辩论也是这样的，如果你把大的这个问题已经这个解决的话呢，然后下面的一些这个结构的话呢，就是我看这个很容易的，如果你大的这个方向和框架没有这个指导的话呢，你光是这个有时候现在就是我看见有些人这个讲经说法的时候呢，就是有时候把这个这个居士和那个中观就是讲在一起，然后中观呢就是拉到那个居士论的这个观点来这个解释，那这样的话是中观的有些明眼量的那个观点呢，就是你用居士来这个印证的话是可以的，但是中观的神意跟那个居士的这种这个神意呢就是结合起来的话呢，那简直是一个天大的笑话，就是根本不可能这个成功的事情，因此我们这个最重要呢就是这个大的这个框架，就是释迦牟尼佛第二转法论到底说的什么，第三转法论讲的什么，然后密宗当中呢就是主要这个宣说的是什么样的这个道理，就是这些大的问题呢就是应该要这个知道如果不知道的话呢，就是这个佛法这个入大海一般我们在中间可能是会迷路的。彼等智慧已论凡了，端出二边皆不足。他真的就是说这个朝你思维之境界时来时古来为大众观，就是那么就是通过这个以这个僧者的根本慧定这个为主来这个抉择，就是抉择并且呢就是自己这个修持，那么这个彼等智慧以轮番的方式来就是断除这个二边，就是首先是我们刚才也讲了，就是通过这个摩诃婆伽前面也是这是这个文思派吧，就是文思派的话呢，就是先那个抉择就是空性，然后呢就是这个空中呢也可以显现呢也可以抉择空性，其实用这种这个轮番的方式来这个断除这个有和无的这种执着然后这个最后呢就是有和无的执着当中呢就是都不住这个也不可靠的，就是所谓的这个有和无呢就是也是不存在的，最后呢就是已经到达了这个远离一切世俗远离一切这个语言的这种境界，这就是所谓的这个大中观就是所谓的这个大中观，这是呢就是我们用大字来可以这个代替，就是叫这个大中观。为什么叫大中观呢？我们这个就是比如说这个佛法当中呢就是经常
用这个大中观、大智慧、大圆满、大这个树荫等等，就是很多大所谓的这个大的原因呢，一般的我们这个凡夫人的这个境界当中呢，根本没有办法这个容纳，就是就是只不过是我们这个言语或者是用这个比喻来就是稍微这个说一下。实际上的话呢，真正的这个大中观呢，就是离一切细论的这种这个境界，这是我们这个凡夫人的这个思维分别呢勉强就是怎么样这个得这个容纳，就是得这个接受呢，就是没办法这个接受。因此为什么将这个很多这个密法的这些密法和这个先宗的这些境界呢，就是用这个大字来代替的话呢，这是这个佛陀和圣者的这个境界。真正他的这个就是发相呢，就是只有这个圣者的这个境界，凡夫人呢就是根本没有办法。我们实际上也是比如说小学生的话呢，就是对那个大学的那个课本呢，就是就没办法那个接受的。所以呢就是大学课本就是也有这样的这种说法。因此呢就是所谓的这个大圆满和大这个中观的这些境界呢，我们有些人呢就是也觉得非常非常的这个见到，好像自己一点都是不闻色，然后自己这个分别呢也非常这个重的。其中的一个巧诀呢，就是哦，我现在已经通达了大中观、大圆满，就是好像一个理念呢，就是稍微动到了一点这个皮毛的时候呢，自己认为是我已经通达了中观的这个所有道理。这一点可能有困难的，就是与他这个相似的一些相同的这个抉择呢，就是可以的。就像是这个大圣呢，就是在镜子里面这个现象的时候呢，你虽然大圣他自己的本来面目还没有这个见到的，但是呢，你可以这个比较这个相同的这种境界呢，就是可以这个现见。所以这个呢，就是称之为是大中观。直至依靠轮反事而为证究竟智慧浅，非为诸佛之谜以净化究竟大中观，就是那么就是这要是我们由这个轮反的方式来，就是用这个僧一谛和四祖谛呢，就是通过这个轮反的方式来，就是还正在这个决定，然后还没有这个现前真正的这个究竟智慧之前呢，我们可以称为是这个人呢，就是还没有通达这个佛的究竟的谜意，也就是说是这个究竟这个什么这个究竟净化的这个大中观吧，就是大中观。意思是什么呢？就这要是我们这个先有现的执着，空有空的执着，这个时候呢，就是还没有真正的这个通达，就是佛陀的这个真正这个双运的这个智慧啊，就是双运的智慧。只是呢，我们这个不管是修大圆满的人，还是那个修这个中观的人吧，就是自己也是知道的。我现在呢，就是自己的这种这个所谓的实质是变成什么样的。有时候的话呢，我们这个中观和修行人的境界这样的，有时候是通过这个高僧达德们的这些教言来这个抉择的时候呢，好像一切万法都是空性的，真正是一切都是不存在的，我也不存在的。但是这个呢，就是暂时性的，一会儿呢，就是你可能这个出定，或者呢，就是在没有过五分钟的时候呢，就是我也已经这个有了，就是然后生贪心也有了，嗔恨心也是有了，这就是我们的这个修行不足够就是来自这个轮取索取，就真正没有这个消业法界之前，或者呢，就是以轮返的方式呢，真正还没有通到这个佛陀的智慧之前的话呢，实际上是你还没有通到这个诸佛菩萨的究竟密意，就究竟的这种大中观呢，就是还没有这个通达。但是我们对这个大中观呢，就是通过文字的时候呢，自己的这种实质已经这个得以这个见上了，自己的烦恼呢，就是得以这个控制，这一点呢，就是应该是能这个做得到的，就是所以下面呢，就是将这个如何就是犹如睡魔这个这个什么这个摩擦或而敌无垢智妙慧，所以双运大智慧行灭有无当四边，神在入定智智慧安立双运过中观，就是那么这个呢，就像是我们这个水木和这个碎电吧，就是互相摩擦以后呢，就是它可以这个产生祸以后呢，逐渐就是原来的这个水木碎电的话，它自己也是就是全部这个烧毁了。同样的道理，首先是我们用这个迷眼量呢，就是观察这个迷眼的现象存在，然后生意量呢，就是这个观察这个生意的这种空性存在。首先当然是由这个分别念，由这样的一种这个妙慧来这个轮返的这个，就像是这个水木碎火一样的。现在定界宝灯呢，到处都是，就是经常讲这个火，就是要这个火来烧坏什么什么什么，有时候是金刚火来这个烧坏，有时候是这个水木水电来这个烧坏，有时候呢就是蜡烛的火，什么这个就是用这个什么灯火呢，就是已经这个烧坏了，就是意思就是要叫我们就是一定要这个注意火的意思吗？
这样的话呢，到时候自己的房子和什么摩擦愈合就是全部会烧尽的。他整理这个水木神火呢，就是最就什么这个通过摩擦愈合就是变成这个火，但是罪过呢，就是他自己也是变成这个造灰呢，就是现在我们比如说有空的执着，然后这个空的执着呢对着这个线，就是线的执着呢，就是实际上是对着这个常有的东西，就是暂时有这样的一种分别念。但是我们通过这样这个修辞很长时间以后呢，就是逐渐逐渐，我原来这个空的执着和原来这个现象的执着，他们呢就像是这个碎木和这个碎电一样的，就是最后呢，就是这两个执着，就是这两个执着的话呢，也自然而然这个效益这个发迹的，就是这是这个《澄清宝珠论》当中也是有很多的这个这方面的这个详细的说明。你们方便的时候呢，还是应该这个看一下。有时候中观的这些论点的话呢，还是自学为主，就是自学没有一个自学的话呢，仅仅是讲一遍，而且还有呢，就是在某方人不切的他的这个字面上，先大家应该这个就是通的啊，看不更会的那个讲义也非常很好。有些人的话呢，就是看了四五遍，就是真正基本上是现在中观定界暴动论呢，就是让这个字面上那个解释。有些人我恐怕就是你们自己认为是自己很有智慧的人呢，哎，就是恐怕他那个字面上的解释的时候还成问题，就是不要说是他的这个旁说或者是一切佛家的这个意义吧。就是如果是这样的话呢，那么我们问世般念的是真的这个没有很大的这个意义。现在还是那个堪布根会那样的一个解释，你字面上呢就是也不能这个解释，自己相续当中一定这个定解都是没有的话呢，我看还是你在整理这个文思是一方面又是有一点功德，但是呢就是不知道这个时间是在以什么方式来已经磨光了，就是你自己还是要看一看。所引双引大智慧，西面就是那么就是刚才这个所讲到的这个描绘呢，就是它可以引出来这个双引的这个大智慧，就是比如说刚才这个火呢，就是先这个用这个碎木和碎电就是引发的，最后的话呢，就是这个碎木碎电它自己也是烧尽无余呢。首先是我们这个现象和空性的这个两个描绘来，就是开始这个引上这个双运的大智慧。这最后这个双运的大智慧呢，所有的这个有无是非当当，这个空和不空，所有的这些西灭和变呢，就是西论和变呢，就是全部已经这个烧尽。神者如定根本回安逆双运过中观，就是这个时候呢，就是真正的这个深圳的如定根本回定的智慧，也就是说是我们这个安逆的这个过中观，就是真正的这个过中观呢，这时候所有的这个执着全部已经效益这个化解，但没有执着呢，它整体所谓的这个光明方面的话呢，就是根本没有替，就是这是那个双运的这种这个出现的这个庙会呢，就是烧尽这个所有的执着的这个相，然后最后呢，就是先前真正的这个圣者的根本回定与这个无二无别的这种这个境界吧，就这就是我们名言当中可以称为是这个过中观，也称为呢就是叫这个双运中观，就是双运中观，不偏二谛何得毁，随你先空双运明，然而如今大智前不远先空双运心，就其实际上呢，就是我们不偏多于就是这个生意地，也不偏多于世俗地获得的这种智慧呢，在暂时的名言当中呢，就可以给它安立为这个先空双运，就是我可以给它取名为这个先空双运的名字。比如说我们这个这个先现呢，就是空性，空性呢就是即是先现，就是先现以外没有空性，空性以外没有先现，这样的一种境界呢，我们在名言当中呢，这个就是这个所谓的这个先空双运，就是暂时在名言当中呢，我们就不得不这样这个表示。但实际上呢，你真正的这个圣者的如根本慧地面前的话呢，就是根本不愿这个所有的这个相啊、空啊，或者是这个清净和不清净啊、常有不常有等等，就是所有的这些所缘呢，就全部就是一点也是不存在的，就是也不存在的这种空性，就是所以这种境界呢，就是我相信大家也应该通过这个实修才能这个证得。然后名言当中呢，我们经常也讲的就是这个显现、这个空性，就是显现和空性就是融为一体的话呢，就这就是所谓的这个双运。但它是毕竟是我们这个语言的对境，毕竟是我们这个思维的这个对境。那么语言的对境和思维的对境，我们凡夫人的这个思维的对境和凡夫人的语言的对境，是不是所谓的这个相空双运呢？这是完全这个不是的。我用这个树枝来开始那个指点这个月亮，但是呢，这个树枝是不是月亮呢？就肯定是不是的。通过这种途径呢，就是只不过是知识而已。显现为什么是这个相空双运，不是这个相空双运呢？它这个下面就是原因是这样的：显现明眼亮之际呢，空性生意观这个观察境呢，双运相空相融分呢，毗当俱是厌世境。摩诃婆伽这里面就是讲得很好的，就非常好的。这个为什么是它是那个我们这个不是真正的这个相空双运呢？因为我们这个现在知道的这个所谓的现象呢，这是明眼亮的这个对境。明眼亮我们说的时候呢，就是这是柱子，就是柱子的现象，柱
子的这个颜色、柱子的形状等等，就是我们语言也可以这样这个说，然后心里面也是这样想啊，这个柱子呢是不空的，不空的就是它的这个线线部分，所谓的这个线线呢，我心里面就是明明就是分明的这一部分呢，就是所谓的线线，就是所谓它是这个所谓的我们在这里面分开出来的这个线线呢，这是迷眼量的这个对境。然后我们这个所谓的这个空性吧，就是所谓的这个空性的话呢，哎，就暂时是通过这个声音量观察，就是比如说这个金刚邪音和这个意义多音等来这个观察，观察柱子的时候呢，就是柱子就是先这个变成这个微尘，微尘呢最后的是不成，就是全部都变成这个空性，这是这个声音量的一个对境。实际上呢，声音量呢也是带有我们的这个分别性，我们这个用依靠这个声音量的数段来开始抉择这个柱子，抉择柱子的时候最后呢就是变成这个空性，因此呢就是它呢就是是这个声音量的这个对境。所谓的这个双运的话呢，就是刚才的这个明眼量的显现和然后这个声音量的这个空性呢，就是这两个就是也可以说是不可分割，或者是这个互相软融，就是这个呢就是称为是这个双运。因此这些呢就是全部是我们这个语言或者是这个思维的这个对境啊，就是我们这个思量或者是这个分别量的对境。因此呢就可以说是这种这个相共双运呢，不是真正的这个这个生者这根本回定里面像这个所讲的。但是现在的这个显现和明眼量或者是显现和这个空性呢，是不是我们到这个深层根本慧定的时候呢，就是那么这个以外有一个东西就是开始显现呢，也并不是这样的啊。比如说原来那个有眼病的人呢，就是他看那个三世心地里面，我看是那个里面就是是二字迷句光明里面，还是那个什么甘露王里面吧，就是那个有一个叫做是那个甘露王啊，就可能是那个里面吧，就是三甘露里面的那个里面呢，就是也这样的。比如说这个大德啊，就是吃这个大德啊，和还有那个有单病的人，就这些呢，就是他的这个对境呢，就是一个的。但是实际上，你越来越这个现见以后呢，最后呢，就是你原来这个所见到的这个对境呢，就是完全的已经这个变了，就是什么样的变了呢？原来是个黄色的，现在都是已经成了这个白色的。所以原来呢，我们有空的执着和这个明显的这个执着，这个空和这个现呢，就是完全是这个分开的。完全分开的原因，终生呢，就是由这个空和执着，这个现和执着。但是呢，最后你真正这个圆融无为，或者是通到这个本性的时候呢，所谓的这个空和这个现呢，就是这个一模一样的啊，就是没有什么这个分开的，没有什么不可分割的，就是这是最后就到达这种境界的时候呢，应该是这样的。因为我们众生呢有这个显现的执着和空性的执着，所以释迦牟尼佛呢就是为了就是对着这个空性的执着呢，就是转这个三转法轮，为了就是对着这个显现的这个实质呢，就是要这个转二转法轮。就是为什么这个转两次这个最主要最了义的这个法轮就是转的原因呢，就是这样的。我们的这两种这个执着呢，就是最这个严重吧，就是或者呢就是这个现象，或者呢就是空性。除了这个以外，我们的这个分别念面前呢，就根本这个什么事情都这个现不出来，或者是啊这是一个空空，就什么都不存在的，就是什么都没有的这种念头，或者呢就是啊这个明明显现存在，就是这念头。为了就是断出这两种这个实质呢，就是断这个转了这种这个三转法轮和二转法轮。那么就是这个最后我们的这个空的这个执着也消失了，然后这个现象的执着也是这个消失的时候呢，这时候这个先前这个智慧，先前智慧的时候，智慧的这个对境呢，不可言说，就是也就是说是所谓的这个个别自证的这个对境呢。下面已经讲了，朝你言思至入底呢，为舍这个个别自证者，就是那么我们这个超离一切这个言思的，最后呢，真正就是就世尊的这个三转和二转，也就是说迷众这个你们所讲的这些法轮，真正这个现前的时候呢，就这就是所谓的这个僧者的根本慧定，有显以及无显等一念观察均不成。这样的智慧面前的话呢，我们经常说的是这是有限的，这是无限的，无限的空性方面，有限的这个现象方面，或者是迷众里面呢，这样的话呢，有限的升起次第，无限的这个圆满次第也可以说，或者是这个无限的本来清净和有限的这种这个人云次正的光明等等。但是我们暂时呢，就是用这个语言文字来这个表示的所有的这个有限和无限呢，就在这样的这个深者根本会面前呢，就是根本不现的。但是这个是到底是什么样呢？就是我们这个现在是很这个困难的，就是你这个这个比如说盲人的话呢，你这个睁开眼睛，就是一旦呢，就是你这个有了眼睛的时候呢，你才知道哦，原来这个大象是什么样的。但现在呢，我们就是就是大家都是这个盲人一样的。然后一个盲人呢，就是打开一个定界报灯人的法本，就是给别人讲这个大象是到底是什么什么。然后还有一群这个盲人呢，就是在那边听到，就是哎，可能是不是那个盲人已经见到了，就是到底是这个盲人什么那个，实际上是他自己也是这个盲人，就是根本不知道，就是
只不过是他这个听说是丁解暴动论里面是这样讲的，因此呢啊，就是我自己也是盲人，跟你们就是讲这个先空无二，就是最后本来情景的话呢，就是实际上是以后我们就是大家真正打开了这种这个能取所取的这种分别念的这种这个演绎以后呢，就是这个时候呢就真正见到了这个先空双运双运这个无二的这种这个大象，不然的话呢你认为是可能是哦，这可能先现不存在的东西就是这样的，让你不是我们那个大圆满心性修习大书里面引用的那个校正吧，就是有些盲人就是摸着这个头，就是说是大象是这个是这个就是立体性似的，有些时候呢就是摸着它的背后，就是说是椭圆形的，就是有时候摸着这个它的尾巴，就是就像是这样的。我们这个所谓的这个先空双运的话呢，就是现在用语言和思维来就是一致判断，这个呢实际上是不究竟的。但是唯有就是身子的根本慧定，或者是这个个别自证先前的时候呢，所谓的这个有显无显，以及是这个空空和现现当当，所有的这些法呢，就是全部是这个不成立的。这不成立呢，也并不是是单独这个空性的，就是实际上是我们这个现在见到的这个显现和空性呢，就是最后呢已经这个变成这个清净了，就是除了这个以外的是没有的。我今天只是想的这个空性和我今天这个所见的这些这个现现呢，实际上是这个境界呢，就是已经得以这个清净了。然后这个恶鬼的时候呢，你说是我们这个现在弄这个见到的是怎么不行，就是这么样。但是你当时这个只有是语言文字来这个说而已，实际上是他还是无气的这个见得到这个弄和碎弄。但是你真正这个业力清净到到人的时候呢，原来的弄一地也是没有的，就全部是已经变成了这个碎，就是同样的道理。我们这个现在呢，在这样反复的思维和反复的语言呢，就是不能只真正的让这个表示所有的这个个别自证。但是一旦这个个别自证现前的时候，法界和这个所谓的这个智慧呢，就是也是无二无别的。这种呢，就是境界可以这个现前的。这个时候呢，就是现和不现，一切这个执着语言相呢，就是没有的。好，今天讲到这。一地也是没有的，就全部是已经变成了这个碎，就是同样的道理。我们这个现在呢，在这样反复的思维和反复的语言呢，就是不能只真正的让这个表示所有的这个个别自证。但是一旦这个个别自证现前的时候，法界和这个所谓的这个智慧呢，就是也是无二无别的。这种呢，就是境界可以这个现前的。这个时候呢，就是现和不现，一切这个执着语言相呢，就是没有的。好，今天讲到这。